大家好，我是普派。今天的主场是蒋板和，我也很想说，今年前的第一场不要和四五六运动的时候，我在这个场合这个领域讲了311普岛之后的核灾，他们的处理核废料的功能，这是部分有些功能就是当地的黑道帮派把持的派遣公司召集他们日本当地的一些底层弱势，就是街友，去核爆的现场去处理那个核废料。那攻其召集之后，这些黑道帮派把持的派遣公司就把他们请他们离开，可是之后的卫生医药的检验完全没有去照顾到这些为了辅导为了处理那些核废料的那些工人员，就是街友们。我第一次在这边讲述的时候，大家都没有什么感觉，可是想想如果我们台湾也发生这种事情，会不会有同样的情况发生呢？那街友其实是在台湾社会中最底层最被忽略的一个族群，我本身曾经也是，可是我们的一些相关的生存权跟法律的维护，法律权的维护，几乎是没有人会注意到，也没有人去注意到。那我这边有一个活动，就是说10月5号上午9点到下午4点，在旁边的台大校友会馆暨南路那边有一场维护街友生存权的法律实务研讨会。我希望大家如果自己本身有那种法律的一些相关的实务经验的话，欢迎大家一起去参与。那即便是没有这些法律的经验的人，我欢迎大家也一同去参加参与，因为你的家中的附近的公园或许就有一些街友在那其中，他们也很需要帮助。那今天不好意思，从今天开始一直到9月28号礼拜天，我现在有就是跟一些朋友有在做流浪生活体验营，那我们一些体验营的学员还有社工的老师也在下面，如果方便的话打个招呼好吗？他们在后面，他们因为他们也是很辛苦，这是全台湾唯一第一场流浪生活也可以加贫穷体验营，全台湾第一场。那我本身还有参加一个工作，就是街友导览。那我们这群导览员其实有3位导览员包含我在内，有2位导览员其实都是在万华那边。那我本身比较特别，就是讲述那个衡阳路到
二八和平公园这一带。那我把我自己的经验，然后生活经验，还有周边的历史文化，还有受益的经历，我讲述给大家。那我的时间是，导览时间是在每个礼拜天的下午2点到5点之间。我欢迎大家也是可以看网站，可以找街友，可以台北好朋友脸书网页，你可以找这个名称上去就可以找得到了。到最后一点，我还是希望说，火灾的发生其实最难过最严重的最受害最大的也是街友，因为他们能逃的地方逃不掉，能躲的地方也躲不了，然后受害的还是他们最大，因为他们没有亲人可以帮助，没有朋友可以帮助。我希望火灾不要发生，早点废止。好，谢谢大家。